新闻深口透。好的，各位观众，带您来关心天津爆炸的最新情况。透过最新曝光的事故附近大楼的监视器画面，您可以看到，就在一瞬间，整个大门玻璃是全部被震碎4件，扭曲变形。而门口的一个人呢，是当场被震倒，最后消失在画面当中。从此呢，可以感受到当时爆炸威力有多么的惊人。而根据了解呢，由于现场是堆放了许多危险的化学物品的这个仓储哦，因此呢，爆炸的威力是不断的发生，其中第2次的威力是最惊人的，释放能量相当于21吨 TNT 炸药的威力。而根据目前了解呢，有大陆媒体报道，死亡人数已经攀升到42人，有400人轻重伤，其中有6名消防队员是罹难，有30多名打火兄弟是失联的情况。而目前呢，现场呢仍有余火在燃烧，远方呢依稀还能够看到些许浓烟。而消防跟公安是提醒呢，这些烟雾是有毒的，请这些无关人员是尽速的撤离，并且已经在5公里外呢拉起了警戒线，禁止媒体和一般人员进入。以上是现场得到的最新讯息，先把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好，天津大爆炸目前传出已经有42人死亡，确认有6个消防员殉职了。